真的很多人问我，你是不是偷偷做什么项目了？其实我最近每天只多了这一步 Zip Halo 2.0， 它其实是一个微电流美容仪，通过电流和皮肤本身的生物电一起工作，帮助皮肤恢复更好的状态。我一般会在早上化妆前用，大概4分钟左右。最明显的是下颚线位置，会有一种脸被轻轻往上提的感觉，而且整个轮廓会更清晰。尤其是前一天如果水肿或者没睡好，用完之后脸真的会精神很多，不是那种很假的紧，而是状态变干净了。它还能连接 APP， 里面有17种不同护理模式，可以根据当天皮肤状态去选择。他们家的凝胶我也很喜欢，不只是辅助导电，里面其实还有针对不同肤质的护肤成分。它不是那种很夸张的变化，但会让你的脸看起来特别干净，有精神。现在我都有点离不开它了。